大家好，我是李泽华的朋友。我刚刚回来看了视频以后，发现在视频的最后，李泽华 Chris 被有关部门的人员然后带走了。随后我也联系了他，然后但是到现在，距离我给他发信息已经过去了2个小时，还依旧没有人回复我。对于这次事件，我就不再加以评论或者怎么样，我只是希望能够通过各位广大网友的对李泽华 Chris 此次事件的持续关注，能够尽可能的保护李泽华的人身安全，希望不要让就是在这个时候敢于为人民发声的一名新闻工作者就这样消失了。通过他最近这几期视频，其实各位网友可以看到，包括他最后一个视频被有关人员所带走的时候，他的身体状况至少在外部看来没有明显的缺憾，还有就是身体的损伤，包括我和他接触啊，包括我平时跟他接触，他的身体状况，还有他健身，整个人的身体状况保持得非常好，没有什么，至少在表面上看来没有什么重大的疾病，还有身体的残缺。如果在最理想的情况下，泽华仅仅是被于医护隔离，然后他的手机设备应该会在几个小时以后还给他。但是如果他长时间没有回复我的信息，并且没有和外界发声的话，刚想到，突然想到，如果就是他这样消失的话，其实我也没有什么特别的办法能够在这个时候帮他，所以能够依靠的就是希望各位广大网友能够在这段时间持续关注李泽华 Chris 事件，不要让这样一名就是勇于发声的新闻工作者就这样慢慢消失了。谢谢，谢谢。